今天咱们来测评这两个，一个是豆乳泥，还有一个是蛋蛋家的鸟鸣豆腐。先来看看这个口碑比较好的豆乳泥，听说它是千丝泥，这手感摸上去还是挺舒服的。这个泥拉起来有点像在拉毛巾，也能拉出纹路，而且还有一股淡淡的香味，但是就是没有丝啊，难道要多拉几下吗？哇，拉了半天，终于拉出来丝了。它出丝之后是这样的，哇，像好多蜘蛛网一样啊！现在我敢肯定我没有买到假货，这真的是传说中的毛巾千丝泥呀！看看这个效果，真的是太棒了，一层接着一层。如果不是蛋蛋家的泥，那真的是没谁能做出来这种效果的泥了。现在咱们来看看这个鸟鸣豆腐，哇，这刚打开真像豆腐块呀！这个戳的声音应该就是鸟鸣豆腐的名字的来历了吧？实际上它就是假水加上了海绵块，所以戳出了这种声音。这个泥是触觉和视觉上面的享受，这个泥呢就是听觉上面的享受了。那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哪个呢？评论区留言告诉小宝宝哟。就为小可爱，把这两个泥送给他了。那我们明天见喽，拜拜。